第三日份家鄉湯鋪建立收藏好，8月30日這湯日子已完了，所以點鐘後收藏馬上來辦理。第三人講究點頭點尾，1號來到清心苑點湯，2號口龜爆河湯，3號德順即河湯，4號海湯，5號車白生菜湯，6號內高德骨湯，7號菜脯當歸湯，8號甜檸檬老鴨湯，9號五內排骨湯。10號芡實山椰湯，11號節假那雞湯，12號菜頭德骨湯，13號口龜薄殼湯，14號老青龜鴿湯，15號紫菜牛鯪魚湯，16號秋龜花鹹湯，17號江梅德勝湯，18號河蟹當歸湯，19號薏米老鴨湯，20號秋龜即河湯，21號珍珠花菜德汁湯，22號粉雞蟹骨湯，23號德順德卡湯，24號北起排骨湯，25號吊龜回卵湯，26號核桃藕湯，27號老菜脯德骨湯，28號牛肉清湯，29號江梅花甲娃娃菜湯，30號台灣綠豆湯。最後一日無熬湯，出來靠慶祝的神獸又歸籠啦！第三方面嘅家鄉清湯，歡迎大家評論區補充。